心理姐，早上好啊！那时候听你们讲说，就是你跟爸爸那个睡眠的那个打呼的问题啊，是怎么样啊？是有比较好的改善是吗？我说有比较好的改善呐、这样问一下心理姐啊，可以跟我分享一下，就是之前是怎么样的这个情况，然后再用了比较好的改善，是变到怎么样的这个改善呢？可以跟我分享一下吗？心理姐，你讲说用那个温热下面两格会闪根是什么意思啊？会觉得比较热是吗？如果比较热的话，你可以用一格了，也是没有关系的。哦，行理姐啊，就是讲在用我们这个医疗器材之前是有这个打呼声的，而且是很严重，那个打呼声是很大声的。在用了过后有调理的，这个打呼声就开始减少了，没有这样大声了。然后如果一段时间没有用的话，诶，没有调理过后，这个的打呼声又再回来是吗？哦，所以行理姐，你是讲说现在用了我们这部疗器材过后，已经调理到完全没有这个打呼声了，是吗？哇，恭喜你，心理姐，这个打呼声已经完全改善了，现在是用的非常好，所以睡眠也是睡得更深沉了咯，恭喜啊，恭喜！